你要干什么，而同时又保持着那一颗像小孩子一样的心。极速拍档官方正品贴纸已经正式发售，搜索极速拍档官方店铺或点击视频下方链接 get Jackie 同款贴纸，大家帮我买几张贴纸呗。下一期节目我们将对这台 Elise 进行检查和整备，看一下这一台中置后驱一体式座舱的跑车修起来有没有大家想象中这么恐怖。记得长按点赞三连支持 Elise 的节目一直更新哦。看这车门啊，飙车。